皇上下旨要叶家嫡女做太子妃，所有人都认为嫁进东宫的人一定是我这太傅嫡女。没想到父亲将养女叶清河记在母亲名下，让她成了嫡长女，入东宫为太子妃。清河是养女，若不能嫁得比你好，旁人岂不是说我偏心？况且她本就身份低，若不趁着机会嫁进东宫，她的身份还如何能嫁高门？又是如此，为了他的清名和他嘴里的避嫌，我什么都要让着这个养女。从他进府，我院子让了，首饰让了，如今婚事也让了，不要紧。如今这父亲我也不要了，统统让给他。只是父亲知不知道，皇上选叶家嫡女做太子妃，看中的可从来不是叶家。父亲的意思是，我这个真正的叶家嫡女，要让一个养女顶替我嫡女的身份，嫁进东宫为太子妃。你可知你在说什么？什么叫顶替你嫡女的身份？清河如今记在你母亲名下，是叶家的嫡长女，进宫为太子妃，名正言顺。记在母亲名下。当年父亲领养叶清河回府，想记在母亲名下，母亲拒绝了他，直言我的嫡女只有叶舒言一人，绝不会有第二个。当年没有成功，如今母亲刚去世1年，这笔账他就要翻篇了。舒言，你本是嫡女，从小金尊玉贵，不知清河的苦楚。她是养女，若不能嫁得比你好，你让外人怎么看我们叶家？他们会说我这太傅沽名钓誉，领养孤女不过是面子。嫡女嫁太子，养女嫁低门，岂不是说我这个做父亲的偏心？况且她身份低微，这是绝好的机会。若不趁机嫁进东宫，日后她难嫁高门。我气得笑出来，又是避嫌。从叶清河进叶家大门那一刻开始，父亲以避嫌为由，怕人说偏心，处处都要让叶清河比我高一步。他的院子要府里最好的，他的首饰要专门定制的，首饰铺送来的首饰要让他先挑。父亲的关爱要先顾及他，父亲关爱我一分，都说要避嫌，怕人说他偏心亲生女儿，所以这些年对我冷漠至极，满心关爱只在叶清河身上。我不止一次的怀疑，到底我和叶清河谁才是他的亲生女儿？他次次偏心，可我万万没有想到，如今连皇上给叶家的荣瑶封嫡女为太子妃，他都要让我让出去。爹爹别生气，妹妹，我不嫁太子，这门婚事让给你，我不做太子妃，我自知身份低微，哪里配得上太子殿下？妹妹快别生气，我不配和你抢任何东西。叶家领养我已是大恩，我不敢再奢望什么。千和知道不配。二小姐，我们大小姐素来小心卑微，什么都不敢和你争。如今这婚事是老爷做主的，你也要抢吗？上次因为老爷把你喜欢的珠钗送给大小姐，大小姐怕你生气，熬夜给你绣你喜欢的手帕，手指都冻红了也没有说一句抱怨。你怎么能如此狠心？你样样争强好胜，要比我们小姐好，她处处让着你，难道你就不能让她一次吗？求你了，二小姐，我们大小姐出身够苦了，你让她一次吧，奴婢求你了。你明知大小姐喜欢太子殿下，你为何一定要抢？而且太子喜欢温婉的才女，你只会舞刀弄剑，太子看都不看你一眼。你嫁进去，太子也不会喜欢你的。好一个伶牙俐齿的丫鬟，帮他主子冲出来便咬下我一块肉。够了，舒言！没想到你平日里当着我的面对清河极好，答应与她姐妹好好共处，背地里却如此行事。若不是丫鬟说出来，我都不知清河受这么多委屈。我真是平日里太宠你了，才让你这样无法无天。爹爹别生气，妹妹还小，我做姐姐的让让她，没什么的。只是妹妹平时不爱琴棋书画，只怕嫁进东宫惹了太子不快，岂不是给太傅府丢脸？还是你懂事，知道深浅。如今我意已决，太子妃只能是清河。哼，明日要进宫谢恩，到时候清河接旨，你休要闹事，否则休怪我不客气。这是我的亲生父亲，曾经那宠我如命，抱我在怀里教我骑马练字的父亲，如今眼里全是为养女谋划的志在必得。既然如此，我成全他们便是。太子妃，他以为是皇上看中叶家而封的叶家嫡女，真是可笑。皇上看中的是叶家嫡女身后的外祖家镇国将军江家，手执40万大军。太子若有他的拥护，江山已稳。如今只看太子会不会想要这江山了。
这是叶青的嫡女，我记得怎么年纪好像还小些才是。皇上明鉴，清河是府中嫡长女，向来少出来走动，与舒颜姐妹情深。舒颜说长幼有税，婚事应该先轮到姐姐，才到她。舒颜，你父亲说的可是真的？舒颜，你父亲说的可是真的？嫡庶不分可是大忌，我们皇家可不是你们想嫁哪个女儿就嫁哪个女儿的。娘娘，妹妹不愿意说，只因妹妹前段时日上山进香时被歹人掳走，虽被救回，却衣衫不整，袖子都被歹人扯烂，让人看了身子。她明姐父亲怕嫁进东宫有辱太子，才说我是嫡长女，让我为太子妃。实在是慈父心肠，为了保全妹妹的名声罢了。此事除了叶家无人知晓，还请皇上和皇后娘娘不要让旁人知晓。还请皇上和皇后娘娘不要让旁人知晓。我愣住了，没想到叶清河敢张口就胡说，什么被歹人掳走，什么被人看了身子，这情节明明是新出的话本子里的故事，他却编放在我身上。你胡说！无论怎么样，这世道女子清白很重要，我再不在乎，也不能让他如此污我名节。妹妹，你名节有损，太子妃需身家清白之人，你怎么能为了一个位分，要在皇后娘娘面前说谎？你就算失了清白，也是我们叶家的女儿，我们不会弃你于不顾，但是你却不能满口谎言。舒颜因此事受了刺激，听不得旁人提此事，请皇后娘娘恕罪。好孩子，你和你父亲也是为了你妹妹考虑，很是妥当。放心，此事断不会传出去，毁了二小姐名声。皇后娘娘，臣女虽不配为太子妃，但是名节之事却不由别人胡说。我从未被掳走。母后，此事二臣可作证。叶舒颜当时被掳走，还是清河派人去求救，碰巧遇见我，是我派了侍卫将她救回。当时确实衣衫不整，袖子也被撕毁。叶舒颜，女子名节适当，但是你也不该说谎说姐姐编排，她也算你的救命恩人，你怎么能恩将仇报？我一直以为你是高门贵女，没想到你也是为了一点虚名和位子，攀扯自己的姐妹之人，与他人抢夫君，岂是一个贵女所为？突然明白，原来如此，他们早已私相授受，私定了终身，所以这个赐婚太傅要给到养女，而太子宋叶寒不顾楚军的颜面，公然要帮叶清河说谎，可笑至极。皇上，既然如此，便应允了吧。我看太子宋叶寒也对叶大小姐情有独钟呢，皇上何必棒打鸳鸯呢？皇上沉着脸未吭声，贵妃却喜闻乐见。反正太子宋叶寒是皇后之子，他要娶一个养女而放弃系叶家嫡亲的女儿，他说什么也要将此事促成。皇兄错了。我回首一看，是三皇子宋燕慈。皇兄不但没有为叶二小姐说一句话，每句话里都是对她失了清白的不屑和嘲讽。不管此事是真是假，可就算是真的，叶二小姐也是受害者，不过是被扯破了衣袖，变成了有污点的女子，她何其无辜！有罪的是那些歹人，他们毁女子名节，却逍遥法外，而受苦被逼死的却是这些女子。我叶舒颜身心清被逼死的却是这些女子。我叶舒颜身心清白，我不管有谁人想污我名声，但是想以此逼死我，绝无可能。我从未被歹人掳走，可就算是，我也不会为此感到羞耻。那该死的人不是我。我叶舒颜喜欢谁给谁的爱都是轰轰烈烈，因为我足够好，而不是我嫁的那个人是有多好。不懂我的人便不配做我的夫君。这是当年皇后娘娘赐给江家的玉佩，外祖父将它赠予我。虽然与太子的婚事只是口头之约，如今物是人非，外祖父将它赠予我，
虽然与太子的婚事只是口头之约，如今物是人非，舒颜将玉佩归还。太子觅得心上人，臣女助长姐和太子白头偕老，举案齐眉。当年赐了玉佩想拉拢江家的人是他，如今他的儿子登上太子之位，他却忘记了没有江家，他的儿子还能不能坐稳储君之位？他突然后悔答应了太子娶叶清河，一个养女有何前途可言？他身后只有一个什么也不是的叶家，有什么助力？本宫收回玉佩，许你一个心愿，你想好了便告诉本宫。妹妹，太子应允，我们大婚后会抬你入东宫做个侍妾，这样你也有个去处。毕竟你如今这样，怕是没有人会上门求娶。父皇，儿臣如今还未有正妃，儿臣觉得叶二小姐堪为名门闺秀，且胆识过人，特求父皇将叶二小姐赐婚于儿臣为正妃。安儿，你不介意叶二小姐的名声？那样编排的名声能有什么用？儿臣觉得叶二小姐很好。陛下，安儿大抵是遗传他外祖父的武人脾气，不在乎这莫须有的东西，直来直往。妾身也觉得叶二小姐极好。贵妃的父亲是骠骑大将军，他出身将门。我儿胸中秋色，甚有担当，朕心甚慰。这门婚事，朕允了，将叶二小姐赐婚于你。反正只要江家支持，不管支持他哪个儿子，皇上都高兴。只有皇后的脸黑如锅底。皇上不可啊！小女名声有污，她配不上三皇子殿下。若是三皇子想娶，给个侍妾的位分也足够了。爹爹，在你眼里，是不是只有叶清河才是你的女儿？从未见过一个太傅一口咬着女儿名声已毁的事不放，口咬着女儿名声已毁的事不放。自己亲生女儿的话不信，却偏信一个养女的话，怕是又是怕人说你偏心，你要避嫌。既然如此，女儿成全你的名声，以后你便只做他爹爹吧。皇后娘娘，臣女的心愿想好了，臣女要自请出叶家，自立门户。舒颜，求皇后娘娘成全。逆女！逆女！你可知你在说什么？我还活着呢，你想自立门户，绝无可能！父亲不许，你配为一个父亲吗？从叶清河进叶家那一刻开始，你的心里便只有叶清河。平时你偏心他，女儿无话可说。可是女子名节何其重要，父亲却为了让她做太子妃，不惜毁女儿名节来成全她。这样的父亲，我为何还要认？明明是你自己毁了名节，明明是你自己毁了名节，怎么叫我毁了你的名节？清河说的清清楚楚，他亲眼看着你被人掳走，最后还是太子宋叶寒救了你。叶清河，你告诉我何日何时在进香的时候被掳，又何时被救回？就是上个月初8，我与你去进香，后来你被掳走，半夜才被太子的侍卫救回。我上个月初8，我与你去进香，你半路说头疼调转回府。我上个月初8，我与你去进香，你半路说头疼调转回府。我遇到了尚书府的小姐，在寺里帮她抄经，回来的晚了些。你只听说那日山路上有歹人出没，便胡乱套用在我身上，污我名节。皇后娘娘，只需派人去尚书府一问便知。我不知姐姐为何要冤枉我，也不知太子为何帮姐姐说谎，只是我身正不怕影子斜，却不能让你这样空口白牙污我。叶清河、宋叶寒，叶二小姐说的可是真的？父皇、母后、父皇、母后，清河也是没有办法。她一个养女，若是叶舒颜不是名声有损，她如何能代替她嫁入东宫？她也只是想和儿臣在一起罢了。求父皇恕罪。哼，太子殿下为了一己之私，居然不惜毁一个女子名节，实在让人不齿。叶青，上京人人皆说你做人公允，
连对捡到的孤女都像嫡女一般看待，如今看来却不是。你明显偏爱养女，倒是对嫡女不公许多。女子清白，生死攸关；女子清白，生死攸关。你都能听养女一面之词，难怪叶二小姐心灰意冷。舒颜，既然皇后允你一个愿望，你想自请出叶家，自立门户，朕与皇后允了。谢皇上、霍后娘娘恩典。而叶清河因为平白诬陷嫡妹，导致我与太子的婚事时生了变故，让帝后不喜。太子其政要深，其心要仁。叶清河的德性不配为正妃。太子，你若执意要娶她，只能为妾，不能为妻，否则便要叫天下人笑。能为妻，否则便要叫天下人笑话。我笑了，有因必有果。他与父亲演了这么场大戏，如今却落到这个下场，他只能为太子的侍妾入东宫。逆女，你把你姐姐的亲事搅黄了，你是不是很得意？我怎么养出这么一个东西？我搅黄了他的亲事，怎么？这门亲事不是原本是我的吗？父亲，你以为皇上要封叶家一个太子吗？父亲，你以为皇上要封叶家一个太子妃，是因为叶家的家门？你到现在还不明白，皇上要的是江家的支持，和叶家没有任何关系。因为江家没有女儿，只有我是江家的外孙女，所以他们要的人是我，而不是叶家女儿。你以为嫁进东宫你便赢了吗？叶清河，你的好日子在后面，只等着看皇后和太子失去江家的部首，会有多恨你。你敢设计你的父亲，你好大的胆子！请家法，我今日就要让他付好大的胆子！请家法，我今日就要让他付出代价！叶成风，我看你敢动我外孙女一根头发！我的舒颜受委屈了，别怕，你娘亲不在了，有外父和你舅舅给你撑腰，我看谁敢欺负你。娘亲不在了，有外父和你舅舅给你撑腰，我看谁敢欺负你。岳父大人，当不得你一声岳父大人。我女儿不在了，留下舒颜一个女儿，却被人如此怠慢，哪里还把我这岳父放在眼里？如若我们便是早到一步，舒颜个男子也受不住。你居然想打在舒颜一个弱女子身上，你这父亲的心可真是够狠的！你们不分是非黑白，只偏帮叶舒颜，就是这样把他惯坏了。现在他目无尊长，也不尊重长姐，在陛下面前胡言乱语，害他长姐不能当太子妃。我便是严厉管教也是应该的。虽然她是江家的外孙女，但是也是我叶家的女儿，我要罚她。你江家还能说我的，还能说我的不是？什么是富纲？他可还知道？他几次三番顶撞我这个父亲，还要自立门户，我要用家法罚他，也是应当的。好一个叶大人，将威风耍到自己女儿头上来，我偏要看看，我们在这儿，你敢动他试试？叶舒颜，父亲今日要罚你，要你向长姐道歉，你可认？皇上已恩准我自请出叶家，自立马门。从今日起，我便随母亲姓江，和你叶家再无关系。你别以为有江家人在给人撑腰，我告诉你，你说自立门户，你敢吗？你敢吗？你今日出了这个大门，就不再是叶家人。你不向你长姐认错，从此我也不再认你这个女儿，你永远别回来。父亲别气坏了身子，我不要他道歉。我知道我身份哪里配做他姐姐。妹妹，父亲身体不好，你别再惹父亲生气了，快和父亲赔个不是。你们别再因为我吵架了，如果父亲气坏了身子，女儿百死莫赎。情何不可，我儿受苦了。如果能让家里和睦，女儿愿意离开，再也不归了。这样的把戏他天天做，这样的把戏他天天做，这一招对父亲可是管用的很。这是你家，谁敢让你走？
就是我叶承安的亲生女儿。皇上应允我自立门户，我今日便离开叶家，从此我跟母亲姓江，我的名字叫江疏影，不，叫江疏影。好，不愧是我江家的后人。走，跟外祖父回家去。我自请出叶家自立门户的事一下传遍了，而叶清河诬陷妹妹被皇后降为太子侍妾，也被权贵世家传得沸沸扬扬。一个养女说是嫡女就是了，就是，还平白冤枉二小姐，还真好意思。叶大人不知道怎么想的，居然偏心养女，不帮自己女儿，他怕是疯了不成？而赐婚我与三皇子的圣旨很快下到了江家，婚期定在6月初8。巧的是，太子娶叶清河定在我们婚期前一。婚期定在6月初8。巧的是，太子娶叶清河定在我们婚期前一日。想必清河还是想试试抢先我一步罢了。我以为我不会再见到叶清河，没想到在定国公夫人的赏花宴上，我再一次见到了他。大抵是太子许诺了他什么，让他这般得意。妹妹，父亲正说有话问你。母亲的嫁妆你全部抬走了，可是我如今记在母亲名下，父亲说了，那嫁妆也有我的一半，还请妹妹把嫁妆单子理一理，到时候抬一半回府才是。那也是我的嫁妆。我母亲的嫁妆，她一个养女居然有是，那也是我的嫁妆。我母亲的嫁妆，她一个养女居然有脸来分嫁妆。叶清河，叶家是穷的吃不上饭了吗？让你到我这儿来打秋风，你算什么东西？要和我分我母亲留给我的嫁妆，你配吗？哼，叶二小姐慎言。清河性子弱，但是也是你的姐姐，你莫欺负她。谁都知道她记在你母亲名下，便是叶家嫡女，嫡母的嫁妆自然要由她先挑选，岂能你一个全占了的道理？没想到太子还这么有兴致，连女人的嫁妆这样的事都要插手。太子殿下，你一国储君，居然为一个侍妾出头抢嫁妆，而且我的王妃可是已自立了门户。哼，怎么，太子那日在大殿上是没听见吗？连女人的嫁妆都惦记上。笑死人！一个养女居然敢抢嫁妆，她是穷疯了吗？人家都自立门户了，叶大人可真是叫女有方啊！叫人堵上门是叫女有方啊！叫人堵上门要嫁妆，这和讨饭有何区别？太子殿下也太不讲究了，为一个侍妾出门抢三皇子妃的嫁妆，他怎么好意思啊？最近太子不得势，办砸了好几件差事，到处拿钱打点，手里紧缺银子，估计他莫江南是想在他前面邀功，挟你的嫁妆给他填坑。皇上已经发现了，亏空10几万两雪花银，我看他到处找银子。他急了便会出错，三殿下注意着，必会出错。三殿下注意着，必能抓到他把柄。在对付太子这件事上，我们立场绝对的一致。而赐婚后，贵妃也时不时叫我进宫说话。这日出宫的时辰晚了一些，刚好碰到了太子宋叶寒。叶舒言，你为何要同意嫁给三弟？他不过贵妃之子，放在民间就是庶子，你怎么能嫁给他？你明明是与我有婚约的，父皇是要将你赐婚于我的，是吗？可是太子殿下，你也亲口了，你喜欢的是叶清河，要娶她为妻啊。不是的，我想清，要娶她为妻啊。不是的，我想清楚了，我喜欢的人是你，我可以和母后说，让父皇取消赐婚，重新帮我们赐婚，可好？太子殿下，你如今后悔了，可是来不及了，我马上就要与三殿下成亲了。太子殿下，还请慎言，毕竟女子的清白名节要紧，你若再这样纠缠，怕是舒颜名声又要受损。太子殿下，我的未婚妻便不劳你相送。父皇刚才正叫人传唤你问江南赈灾的事，太子有空纠缠别人的未婚妻，不如想想如赈灾的事。太子有空纠缠别人的未婚妻，
不如想想如何应对父皇的斥责吧。赈灾一事事发，太子只能变卖手底下的产业，还动用了皇后母家的力量，连皇后的私库都快掏空了，终于把10几万的亏空补上了，这才没有让言官弹劾，差点要上折子废太子。到了大婚那日，太子娶叶清河的仪仗比一般富贵人家纳妾都不如，一顶小轿便将叶清河抬走了。叶家本来大肆宣扬了一番，而一些想结交太子的权贵也到叶家恭贺，想着大摆宴席，到时候也能见见太子。谁知叶家大摆宴席，连太子的面也未见到。快点，别磨蹭误了时辰。叶家的脸丢得人尽皆知。父亲原以为会成为太子的岳父大人，没想到太子压根没把叶家放在眼里，他的面子被狠狠地踩到了地上。父亲气得吐了血，然后直接卧床不起，告了病假。偏偏第2日，三皇子宋延慈与我大婚。我从江家出嫁，外祖父和舅舅舅母为我准备了丰厚的嫁妆，而三皇子宋延慈当时下聘时的聘礼也全做了嫁妆抬去。贵妃得意洋洋，儿子娶了大将军王的外孙女，特意赏下许多赏赐给我添妆，还哄了皇上赐下玉如意，放在嫁妆的第1排，甚是体面。真正的10里红妆，隆重而热闹。叶清河不过才出嫁1日，便跟着太子到了三皇子宋燕慈府。新娘子真是天仙下凡啊！到底只是侍妾，不好太过奢华。日后太子妃入府，不好越过她去。你只需要知道，孤心中的人是你便足矣。可是叶清河要这没用的真心干什么？他要的从来都是荣华富贵。行结发礼。殿下，您醉了，快随妾身回去。今日真漂亮，我终是娶了你为太子妃。我说过，我定会娶到。陆言，请要把我放在眼里。快把太子扶回去！听说当晚东宫闹得天翻地覆，连皇后都被惊动了。第2日，我与宋燕慈进宫给皇上和贵妃请安，见到殿前跪着太子和叶清河。我知楚君借酒发红，让大臣弹劾觊觎弟媳，简直把朕的脸都丢光了。从今日起，太子禁足东宫3个月，无诏不得出。而三皇子与我成亲后，皇上把一些差事交给他，他都办得极妥当，在朝臣中慢慢有了威望。加上外祖父的帮忙和打点，一时之间，他在朝中开始有了与太子并肩的趋势。太子被禁足，皇后急得不得了，开始在前朝给他物色太子。叶清河跟太子一起禁足，自然是不知道的。但是我收买了给东宫送吃食的小太监，在闲聊之际，把皇后选太子妃的事传到了叶清河的耳朵里。叶清河想必是要孤注一掷，若能怀上皇嗣，他大概觉得还能再拼一次。而宋燕慈借着为皇兄解乐为由，给东宫送进去好些美人，叶清河连太子的边都碰不上。启禀王妃，夜里探回来说，太子侍妾的屋里像是男人的声音。叶清河可真大胆，想狸猫换太子，但是他一旦有孕，就是他的死期。因为外总父与太医正有旧交，据说在一次醉酒后，太医正说出了太子曾在3年前打猎时受过伤，伤了下身，虽能人道，但是却大概不生养得了。此事在太医院不是秘密，为太子诊过脉的人都知道，但是谁敢说呢？他可是太子。在叶清河传出有孕的时候，帝后大喜，给太子解了禁足，流水一般的赏赐送到了东宫，叶清河被晋为良帝。可是很快京中传出太子已经绝嗣的流言，说太子早已受伤，不可能再有子嗣。怎么可能？我儿怎么可能绝嗣？你们这些庸医，若再束手无策，不免是你们渎职之罪。我不能有孩子，你肚子里是谁的野种？说，孩子是谁的野种？等下人冲进去时，叶清河已经没了气息。此事瞒也瞒不住，
朝臣们纷纷上奏请求废太子。废太子的诏书下得很快，一个喜欢贪墨、不爱天下子民，还绝嗣瞒报的储君，留来何用？三皇子宋彦称被封为太子，而我成了太子妃。父亲听到叶清河被掐死，太子被废，我坐上了太子妃的消息后，又吐了几口血，昏迷不醒。据说时日无多了，我在他最后清醒时去看了他最后一次。父亲，你安心去吧，母亲的坟我已迁出葬入了江家，你和你的女儿死后会葬在你们叶家。放心，叶清河私通外瞒，混淆皇室血脉，连全尸都没留。希望你在九泉下看到，还能认得出他来。啊，对了，忘记告诉你，我与夫君明日会去宗庙祭祀，我们明日便是真正的太子和太子妃。可惜啊，这份荣耀和你叶家没任何关系。老爷咽气了。明日大典，你要好好休息才是，别操心。是，太子殿下。